友情提示，在继续往下看之前，请先检查一下自己画的眼线，再扫一眼你身边人的眼线长什么样子。如果眼线还有小尾巴，或是眼尾拉太长的话，就准备受虐吧。江疏影，虽然江江的这身衣服很抢戏，你看衣缝都快开到肚脐眼了，但也比不过最新的日落线眼妆来的吸引。什么是日落线眼妆？主要看点是眼线，自然的弯度好似日落曲线，最关键的是没有夸张的下垂，也没有拉到后脑勺的眼尾。关晓彤 get 到了这个技能的女艺人还没几个，看来关晓花的时尚敏感度挺高的。张天爱有神的眼妆根本不在于多浓，我觉得画条日落线走红毯也很 OK 呀。王丽坤，坤儿是出了名的素颜美女，这样的妆容就像长在她脸上的一样。张嘉倪，从穷女郎到辣妈，张嘉倪在造型上的转变也不小，剪了刘海换了眼妆还是美的。鞠婧祎，传说中四千的美女也迷上了日落线眼妆，大气的惹人怜爱。尤静茹，春风十里，不如你画个日落线好看。